第一条，本标准依职业安全卫生法第十九条规定订定之。第二条，本标准锁定重体力劳动作业，指下列作业。一、以人力搬运或背负重量在40公斤以上物体之作业。二、以站立姿势从事伐木作业。三、以手工具或动力手工具从事钻研、挖掘等作业。四、坑内人力搬运作业。五、从事薄板压延加工，其重量在20公斤以上之人力搬运作业及压延后之人力剥离作业。六、以 4.5 公斤以上之堆及动力手工具从事敲击等作业。七、站立遗产或其他器皿装盛5公斤以上物体做投入与出料或类似之作业。八、站立以金属棒从事熔融金属溶液之搅拌、除渣作业。九、站立以压床或砌堆等从事10公斤以上物体之锻造加工作业，且锻造物必须以人力固定搬运者。十、铸造时双人以器皿装盛溶液，其总重量在80公斤以上或单人掏金属溶液之浇筑作业。十一、以人力拌合混凝土之作业。十二、以人工拉力达40公斤以上之缆索拉线作业。十三、其他中央主管机关指定之作业。第三条，雇主使劳工从事重体力劳动作业时，应考虑劳工肢体能负荷情形，减少工作时间给予充分休息，休息时间每小时不得少于20分钟。第四条，雇主雇用劳工从事重体力劳动作业时，应依劳工健康保护规则之规定，实施劳工健康检查及管理。第五条，雇主使劳工从事重体力劳动作业时，应充分供应饮用水及食盐，并采取必要措施指导劳工避免重体力劳动之危害。第六条，雇主使劳工从事重体力劳动作业时，应致力于作业方法之改善、作业频率之减低、搬运距离之缩短、搬运物体重量之减少及适当搬运速度之调整，并尽量以机械代替人力。第七条，雇主原定重体力劳动作业劳工保护措施标准，优于本标准者，从其规定。第八条，本标准自发布日施行。本标准修正条文，自中华民国103年7月3日施行。